低了，六百，低了，八百，高了，六百八，低了，七百八，时间没了，时间没了，六百九十八。尽管你只用三十秒的时间只搞定了两样商品，但是这两样商品的总价却不低，1510块，在我们本游戏当中呢算是中等，还略略偏上，好吗？所以王娟要加油了。剩下的号牌有3、4、5、6、7，选吧。7号号牌，来，七号号牌什么商品？贝贝，早餐吧一个。这个早餐吧你可以同时烤面包，还可以煮咖啡，并且呢它具备了抵抽式机械盘和分离式的咖啡篮，搞定早餐只需要几分钟的时间，简直是方便的不得了。有了它，我相信以后早上你再也不会饿肚子了。赶紧猜它的价格。30秒，计时开始。500，低了，600，低了，700，高了，750，高了，740，高了，680，700你都高，高了，650，低了，660，高了，658，高了，656，高了，655，对了。你的斩获只有655块，差价有将近900块。就看运气了，来吧，选3、4、5、6。6号，来，6号商品呈现，希望它价格高一点，这样才有机会。六号商品，我为你提供的是一个便携式的 DVD 一台。这台便携式 DVD 7英寸的液晶屏幕，带来高品质的观赏效果。不仅可以播放 DVD 影片、聆听 MP3 音乐或是浏览 JPEG 的照片都 OK， 关键是这个 DVD 呢，你出差带着会非常的方便，这样给你的出差生活带来非常不一样的感受。希望你把它拿走。我们希望它的价格足够高，以弥补你和之前选手的差价。来，这就是六号商品的正确价格。只有10秒钟的时间，唯一的希望，至少要搞定它。王娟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10秒钟的时间，我们给他计时，开始。2000，高了。1500，高了。1000，高了。1500，高了。380，低了。388，低了。390，时间到。很遗憾，这个价格其实如果能搞定的话，足以让你成为胜利者。王娟，有些许遗憾，谢谢你参与节目。不过不管怎么样，有655块的早餐机，好吧，躺下休息。而掌声我们要祝贺的是张丹成功晋级大专轮，而且获得1510块的奖品。